老师点评。我来点评哈，17号，《马林诺之歌》这是一首前苏联的，这个我们还可以翻成那个《蜻蜓姑娘》，她应该是个很轻盈的一个花腔女高音的歌，你声音的音色很美，也很有表现力，就一直是笑着把这种轻盈的这种律动感都表现出来了，但是可能这个调我还是感到偏低。我们往往下载到的伴奏带呢都是低，可能需要技术问题啊，或者是想着我嗓子要降降调才唱得舒服呀、啊，可能这个原因，我感觉一调一低呢，有些音你就会偏高了，就是在后边那个副歌那个地方，它的花腔部分，高的比较多，我还是认为调低了，哎，已经升了一个还不够。应该再升上去一个二度才对，嗯，副歌那个地方再轻盈一点，再巧一点，表现力就更完美了，好吧？这歌是很有难度的一首歌，嗯，好，那个我再点一下这位男中音，程天文啊，这个也是很深情，唱了个伊犁河的月夜这首歌，这首歌比较新，我还不太熟，最近在网上才听到这首歌，是那个杨洪吉唱的，音色也很好，这个唱的也很，就是气息能够下来啊，但是还是调过低，这个调是什么调？你自己知道吗？降 E， 对，还是太压嗓子了，低到什么程度？低的你的一声音都快没有亮点了。我觉得你还是最起码还得再升调。我今天发现我一直在说这个调的问题，因为我们都是用伴奏带。如果现场钢琴的话，那有老师在唱什么调都可以弹，就是调低的话就限制了你，不是你的最佳音区和最佳音色，这样呢就你的表现力就有局限性。但是呢，你非常重视，西装革履的来了，就是。跟唱这首歌的这种意境呢也非常吻合。好，那下面江浩老师点评其他的。好，我来点评这中间两位选手的哈，就刚弹麦舞 Grace， 首先你的唱腔还是比较特别的啊，因为可以听得出来你的在有一些唱腔上呢还是有结合一些本地的哈，就欧美一些唱腔来发音，而且学国语呢，发音呢还带着有一些的口音，哎，我觉得这个很特别，我觉得这蛮有意思的，一个我们这个在海外的中国人啊，然后唱中国歌的时候呢，有一点这样子的唱腔，也是一种融合吧，我觉得，所以今天的你的演唱呢，我觉得错落还是错落有致，我们叫错落有致哈。就是从这个慢板的，然后进入到快板的这个部分，啊，这个两个层次啊。刚才还有其他的评委说，哎，好像是唱摇滚的，OK， 啊，那你的刚才这个演唱呢，在刚才的这个整个来说，你的声音的处理啊，以及掌控啊，甚至还有一种这个歌曲想要表达出来的一些的。意思，我觉得你通过你的声音呢，基本上有做到了，好，基本上做到，这再有一些的这个长音或者是高音的部位呢，可能是有时候我们可能有一些情绪比较强烈的时候呢，会一不小心可能会有一些的多了一些的走气，啊，可能会说会有一些的保持上面会稍微有一点点的。不太稳定啊 ，OK 啊，但总的来说，你的演唱是一个算是比较完整和不错的一个演唱啊。这个我们讲的歌曲嘛，啊，特别是流行歌曲，注重的是用自己的音色啊，可以能够把这个歌曲诠释出来 ，OK 啊，当然可以用你自己的特点，用一些你声音的变化，然后来进行一个更深入的表达啊。那我觉得你这个是做到，好吧？好，另外这位呢？大鱼，我又遇到大鱼了，这是今天碰到的
第二只大鱼。OK， 你的大鱼呢就更多了一点点的内容哈、啊。这个刚才前面一位呢，我刚刚说了，他唱了一段啊，因为这个歌呢，其实它整个歌曲还是比较结构比较简单的，当然曲调啊什么都是很美的，而且它的词写得很有意境啊。如果只是唱一遍呢，可能未免显得表达的意思啊，让人家只是短短的欣赏了一段旋律而已。那其实呢，越简单的一些曲子啊，或者歌曲啊，一般都会需要第二次的第二段落的演绎，从同样的旋律啊，甚至歌词，但再加深一步演绎的时候，可能会有更深层的一种表现力上面的加入，使这个歌曲呢在由于一般我们歌曲的构造是主歌加副歌，对不对啊？或者加一些桥段。那但是呢，它这个如果是旋律啊曲子啊比较简单的话，那你要通过两次的演唱，使第一段成为一个，从整个来看，第一段成为一个主歌的部分，第二大段整个段落成为一个高潮部分啊，也就是我们讲的高潮部分。实际上，你刚才选择了一个完整的这个版本来唱，我觉得还会比较好表现一些，好吗？刚才你的表现呢，我也可以看出来你的有一定的设计和一定的这个一定的愿望，表现的愿望，所以可以说明你还是一个会思考的一个演唱者啊。刚才看的，我总的来说呢，你的表现也是不错的啊，层次还是有的啊。当然了，每个人的音色有每个人音色的特点。你在第二层次的表现上面的时候呢，可能你可以在，我觉得可以在情绪可以再出来一点，甚至声音的表现的强烈度啊、起伏和强弱度啊，再加强一点啊。就像是你收尾的也收得很漂亮，我觉得收那个那个情绪很不错的，那个情绪感觉挺好的啊。但是这个呢，你是用到了最后，但是你前面的这个段落，如果第二段啊，如果再有一些推进的话，我觉得可能会更上一层楼，好吗 ？OK 啊，谢谢你的今天的演绎。全部结束了是吧？好，杨谢谢。